桑呀好，我是日新Cocoです。大家敢有听过拌喙锦？日新今仔日准备一个头一摆看到的拌喙锦，要邀请恁甲日新做伙挑战。日新先来，准备开始。一个查甫去家人买家人，一个查某去家人卖家人，买家人的伫家人拄着卖家人的人，卖家人的伫家人买家人，嫁一个翁嫁一个人，生一个囝嫁一个人。哎呀，日新念煞，即马就你啦，准备开始。爱记得伫老的所在，甲日新分享你的喙齿，敢有拍解咯？